清炖羊蹄儿，看着就带劲。继续爆头哈，丰富的墨汁。太烫了，这黄。自制美味大肘子，双击不是要的，老铁们觉得有食欲，自然就会给的，是吗？哇，太带劲了！好吃。长得好看的都能拉出来丝儿。来，老铁们，香辣大鱿鱼做好了啊！开吃啊，看看有没有食欲。火候有点大啊，特别香。晚上7点半直播了，老铁们，然后吃这个大肠还有米肠，还有这个肉蟹煲，大家要准时来哦，给瑞瑞点点上方的红心加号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感谢，我们准时来。大鸡排，双击。7点半准时直播了，老铁们，今晚吃火锅，然后大家准时来，给瑞瑞的红心和加号点一点，准时哦，老铁们，谢谢你们。上个视频切，这个视频吃哈，想吃的老铁扣个517。3个鸡排，你们觉得哪个最肥？对着哪个戳2下。再来一个。人参果，听说吃了它可以长生不老，是这样吗，老铁们？我来尝尝是什么味道的啊！黄瓜呀，就是黄瓜味儿嘛。